好意思，慈济这种捐疫苗的慈善机构啊，真的很可恶。男子被戴上手铐，押上警车，但嘴里不断念念有词，声称要替慈济说话。而他在这之前才冲进周玉蔻的媒体公司攻击员工。原来周玉蔻在脸书上抨击慈济编造 BNT 采购案，以假故事打击陈时中，甘愿做政治打手，更说这证明了这个慈善团体吃进中国大量甜头的传闻是千真万确。没想到这番话引起了这名甜姓男子的不满，十二号下午一点多冲进周玉蔻的媒体公司攻击一名复姓主管，不只用不锈钢水瓶和安全帽攻击，还动嘴咬伤他。嫌犯见到警方到场，不止不配合，还摇摇晃晃，直接瘫软在地。本案带回调查过后，将依涉嫌伤害罪嫌，移送台北地检侦办。而周玉蔻不敢辛辣个性，面对这样的攻击事件，直接在脸书呼叫证严法师，更是在公司官网发声明谴责暴力行为，要求慈济约束支持者，要理性对待不同意见的人。华视新闻林志纯、沈丽荣台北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